大家好，我是阿良。今天阿良不找达人来教大家怎么成为省电达人。大家知道吗？冰箱每天24小时不停运转，省不省电可是差很多的哦。开一次冰箱门，压缩机就会多运转10分钟，少开门就能省电。食物排列整齐清楚，就可以减少开门的时间。存放不超过8分满，比较不会阻碍内部冷气的流通，增加压缩机的工作量。另外，冰箱门胶条老化，没有密合，你的钱就会不停随着冷气外泄消失在空气中。建议大家老旧的定频冰箱尽早汰换成1级效能的新冰箱，比如能源效率由 EF8.56 提升到25.9，每年就可以省下超过1300元的电费。快点想想，还有什么随手节电的好方法呢？积少成多，你就是省电达人。